来，不然你怎么会知道？对，其实那边有一个很酷的空间哦，就在那个夹层跟夹层的中间，然后有一张很舒服的沙发，可以在上面做任何的事情哦。好了，没有了，开玩笑。其实我们刚刚今天有一点点紧张，看得出来吗？你啦。哈，对，因为我们有一点点迟到这样。然后就是我们本来来的时候啊，就是因为刚好碰到塞车，然后结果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到这边，想说已经到了，但是就过头，然后过头又重新开回来，就发现做错事以后，你就要花3倍的时间才能回到原来的地方。然后所以我们就迟到，然后后来我就在跟那个史丹在聊天啊，就想到一件事情，想到一个小时候发生的事情。你们小时候就是有没有过一个习惯，就是比如说你看到很多台车开过去，然后你就会想说，好，如果这一台到第10台中间，就是中间其中有一台是红色的，那么我许的这个愿望就会实现。有吗？有做过这个事？有做过举手看。嘿，你好，你对我好喜欢你哦。好像其他人都没有，那我这样讲你可能没有共鸣。好啊，总之就是有一次就是这样子。你有发生过这件事吗？就是这样。我有一个我自己的习惯是，小时候你知道，小时候都会有一些很诡异的那种偏好。比如说我小时候的这一种奇怪的迷信是说，我如果看到某一款车的某一个颜色，我就觉得哇靠，这些真的超幸运。对啊，我也是。然后我有一个朋友是，他如果看到车牌，发现那个数字可以被删除尽这样，他就觉得哇，我好幸运。你们要很强，数学要超强才对，所以他就看着那个数字，他就马上可以除以3。后来他就考上了台大。也没有，然后后来大学没有毕业。每天都在上车，所以没毕业。觉得蛮有意思的。可是我是小时候有遇过类似的事，然后结果我是在等人，就是我就想说，好，如果从现在开始，这台车只要开到第10台是红色，就表示他今天已经不会来了。那后来结果我就真的就开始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然后就全部都是没有红色的，然后我就很伤心，就这样。对，一般来说啊，在这种时候啊，你就会觉得说他可能不会来了，这样你只会这样想。但是 Nico 不是这种人，就我就问他说，就到这里的时候，我就问他说，那你朋友后来有来吗？后来我就你要讲。你讲。没有，后来我就跟他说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就放他鸟。就是为他算一算，觉得说这个人因为我觉得他不会来了，所以我就觉得要赶在他抛弃我之前先离开他，所以我就走了。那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等一下如果帮大家算好牌，大家也不要太执迷在其中，这样，因为你还是要等到你该等的人。好，那要不要来？是有的时候很受不了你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就这样。我们主唱 Nico 是一个，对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特别的，我觉得，大家觉得吗？然后觉得那个有头很好，大家都有。你真的好捧场。常常会有一些很奇怪的反应或者举动，这我们等一下再告诉大家。好，总之我希望大家今天在这边听歌啊，就是很开心、很舒服这样。想象自己是曹瑞琼。不是啊。想象自己是曹。真的，其实相信我，真的，我觉得我今年来说，我觉得我今年的脾气比往年好很多。就是常遇到Nico的时候，常会显出一个，就是我快要崩溃，我的理智快要崩溃。我是来修炼他。好，开始唱歌。好啦，晚上睡倒刚好听杜姑啊，下一首歌。这首歌叫。